欢迎继续收看 GR Review， 我是你的主人，我是你大家最喜爱主持人 GR。今天我又来介绍一个新的多米卡了，哇，这只多米卡类非常不错。今天呢是一个新娘的名字叫 Hinobofia Hazuki Car Truck， 编号是48。Alright， 我们来简单看一下这个 Hinobofia Hazuki Truck。首先你看到，这是它真正的 Hinobofia Hazuki Truck， 然后这48编号，这是它的功能。我们待会再看一看它的功能是什么吧。好，我们来看它的旁边是编号跟日语字，日语字它的意思是这个 Hinobofia Hazuki Truck 的名字。啊，这是它后面。是它旁边没新一样的东西 ，OK， 我们来开箱。这个就是它的车。Alright， 我们来看一看，哇，我非常其实喜欢这些 Hinobofia Hazuki Truck 原因，就是因为它的这里呢是外面这里算很不错的，因为它这其实是4个来的，所以没有关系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辆 Hinobofia Hazuki Truck 前面你可以看得很清楚，这一个是它的 brand。Hino logo， 来，我们再看它的旁边，它旁边也是有一个 picture， 就是好像一个花园，这一个是个花园。普通多米卡轮这些，它这个功能呢是可以打开的这一个。我们来看它的后面呢这2边是不可以开的。Alright， 我们再看它的旁边也是一样，你可以看它的 brand， 然后这里的花，就是这一个是不一样的，它这画面也是不一样的，它这边，而且它这一边是可以，等一下可以这样的，也是可以打开。里面没有什么东西，再回来前面，我们来看这里其实它是叫 Hinobofia， 然后编号是48，请你看到就是写着2019年，所以是今年的玩具。好吧，我们来看一下不同样的2辆车，两辆都是 Hinobofia， 但是 brand 也是不一样，但是玩法是一模一样的。看前面，他们2个呢是一样的 logo， 但是这一个呢是比较旧款一点。好，我们来看旁边也是他们的相款式也是一模一样。Nippon Express 的这一个也是可以这样子开，而这一个 Hazuki Truck 也是可以这样子开，他们玩法也是一模一样。回去他们的后面也可以看看它的 Hazuki Truck 的后面是没有什么东西，但是 Nippon Express 的是有一点的 brand 的，就它的 logo 和 brand， 好，它的旁边玩法也是一模一样，他们2个也是可以在旁边自己开。然后我们再看的车底，这车底呢其实也是不一样的，它这里呢新款的是放在这里的位置，但是呢旧款的是放在自己前面，跟它编号它是77，来自2014年，但是款式也是一模一样 ，Hinobofia。
为止了。如果你想第一个人知道我这个 video 的话，记得按那个小叮当，然后再 subscribe 加特别吧。我是眼睛全世界，我们下一次再会面吧，拜拜。